各位同学，接下来到了我们台客速成班的时间喽。台客不是你想象的那个我爱才美，才美爱我，错，不是，是台语加客语的台客。首先，我们先看台语的部分。第一句，你看完了吗？念成你看了啊未？你看了啊未？好，各位同学，我们一起念一次哦。开始。你看了啊未？好，很好。接下来第二句，我完全听不懂，念成我完全听无，我完全听无。好，各位同学，我们一起念一次哦。开始。我完全听无。好，很好。接下来进行我们第二个部分，客语的部分。第一句你看完了吗？念成你困下了么？你困下了么？好，各位同学们一起念念看哦。开始。你困下了么？好，很好。接下来第二句，我完全听不懂，念成我完全听唔死，我完全听唔死。好，各位同学，我们念念看，开始。我完全听唔死。好，很好，各位同学，今天都念得非常的棒哦。那今天的台客速成班就到这里结束了。大家好，我们是空手道校队。他是我们校队中最帅气的队长李学。大家好，我是李学。他是我们空手道最可爱的品品曾君平。我是曾君平。平平，你在什么时候开始练空手道？我从小学6年级开始练。那你为什么想要练空手道，不是别的？就因为对武术有兴趣。田队长是什么时候加进空手道的？就从国中进入主题课，被同学拉去校队。那你觉得你在空手道的这个运动里面，比较个人的特色有哪一些，或是优点？个人特色，体力很差。体力很差。可是运气很好。虽然个子还蛮小的，可是我觉得我的动作算很有力，可以有那种把对手 KO 的那种魄力。怎么讲？对，应该算魄力，还有那个动作。很赶，对不对？还好。很有 power。君平，你被队长 K 的感觉是怎样？还好。还好。你跟他对打的过程，我很少在 K 他，对吧？那你觉得队长在空手道里面表现怎么样？怎么样带你们？还不错，只是现在很困难。对吧？什么很困难？因为我本身也国3啦，然后很多人都去加入体育班，然后校队开始没有人，就是人没有那么多，然后开始出现断层，然后就没有像以前那种就是整有校队的感觉，然后现在就没了。其实空手道很注重礼节，我们教练人不错，但是他对于礼貌，很讲究，很讲究那种礼节。他觉得你练空手道的心态如果不对，他会希望你干脆不要练，就退出。教练其实平常人很和蔼，但是在练习的时候，他很讲求专注力跟力量，还有速度。练的时候要认真。他的动作很严格。然后其实空手道是一种切身得的。那是咏春拳，空手道是力与美的结合。空手道分成形跟对的。形呢，就是有很多种防身的动作合成一整套的动作，对，然后它每个动作都有个别的含义，对，然后对打呢？对打就是
基本动作的延伸，再验收你平常练习的成果。其实有些人没有报名体育班，可是他们还是可以来参加我们空手道校队的阵容。然后只要对空手道有兴趣，没有体力没关系，只要有毅力，就可以做得到。好，谢谢大家。谢谢大家。